吃这个大草莓，吃之前先来一个变心的果冻。里面都是果酱，超好吃的。小果冻，我们今天来一串紫色的葡萄，看起来好有食欲啊。来一个小果冻，这个属于是脆皮的，外边是脆皮，里边是蛋糕。它的皮，满满的香芋味儿。再来一颗，聊天谁让你俩吃的？看着都想吃。你俩小红条都准备好了哈？对的。我吃完了啊，行了，我还没拍够呢。嗨，小仙女们，今天吃一个火龙果，猕猴桃，吃吃咸咸吃果冻。不舍得吃呀，还是吃吧，这边全是芝麻，老香老香了。嗨，小姐们，今天是一个大西瓜，吃吃咸咸吃果冻。啊，看着好好吃，这儿。我吃到肉呢。嗨，小仙女们，今天吃一个大西瓜，吃着咸咸吃颗粒西果冻。今天吃个草莓蛋糕，吃之前先吃个小果冻。
哇，嗯，给我一份小爱心哦。Hello， 小仙女们，今天继续吃一个大的苹果蛋糕。嗯，这上面有个小饼干。嗯，嗯，好好吃。嗯嗯，这个是巧克力卷，这里面是夹心。这是，把这个苹果拿下来。嗯，好好吃。Hello， 宝宝们，今天是一个大西瓜活动。太好吃了。嗨，宝宝们，我又来啦！今天我们来吃一个大草莓，先吃一个香果冻。哇塞，嗯，好吃！哇，我不忍心破坏它。嗯，Hello， 宝宝们，今天我来吃这个大葡萄，先吃一个香果冻。它好像是硬的，敲一敲。哦，脆皮的。香米的味道，大葡萄，好大一口，哇塞，这边是最大的，哦，大，给了关注吧。Hello， 我们今天吃一个大西瓜，吃之前再来一个变细小果冻啊。我们先来一口，哦，哇塞，下面的夹心很好看呢，有夹心哦。先来一口，嗯，再来一口，哇塞，我的嘴包一下。哎，我想吃，小王，我吃点吧。不能吃，我吃点呗。快点，嗯，超开心。嗯，夹心很不错呀、啊。吃点。你爸每天不给你饭吃吗？嗯，对。嗯，这夹心好好吃。嗯，真的是西瓜。嗯，好吃。这蓝莓果酱很好吃。这好好吃。你叫我吃个西瓜吃，嗯，吃了一下，你变我西瓜味道，你来看看，218一颗的草莓，尝尝看啊，这是在吃前，不对，三颗，这里还有两个小的。这样的尝尝咋了，妈呀，不用勺子，
很香。它这个里边还有果肉，